很多人喜欢保存竹笋，但是没几个做对的。大部分人都是焯水后直接放冰箱冷冻，结果都被冻空心了。解冻后软绵绵的，吃起来像棉花一样，口感很差。今天我必须发个视频跟大家分享这个好方法，老祖宗传下来的智慧不能丢。我这个方法保存的竹笋不仅口感脆嫩，带有独特的笋香，而且不用放冰箱也能长久不变质，适合大量的长期保存。喜欢吃笋的朋友们一定要收藏起来，你也用得着。首先把新鲜现挖的竹笋剥去外壳，倒入清水中清洗干净，多余的老根一定要去掉。保存的竹笋尽量留得鲜嫩一些，所以老根一定要去干净。如果竹笋个头太大的话，可以给它切小一点，切成细细的长条，更方便储存。全部切好后放入锅中，再加入清水，清水的量要完全平过笋肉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炖煮。炖煮的时间大家可以根据竹笋的大小多少适当调整。水开后再往锅中加入草木灰，这种竹笋的方式现在的小年轻几乎都没有见过。很多人还觉得草木灰很脏，其实草木灰非常的干净，在很多农村传统美食制作过程中都会用到草木灰。用草木灰竹笋不仅能快速去除竹笋中的涩味苦味，而且经过与草木灰的化学反应后的灰笋口感也会更加的细腻，带有独特的笋香，并且更易长久储存。翻拌均匀后再煮20分钟左右，煮好后再把笋肉控水捞出，倒入清水中反复清洗干净，彻底洗掉表面的泥灰。这种笋衣不喜欢的可以去掉。全部洗干净后控水捞出，倒入簸箕中，摊开沥干水分。这一步很重要，一定要完全晾干表面的水分。如果天气好，可以放到太阳底下晾晒半天，这样会更好。如果表面有生水，竹笋不易储存，容易腐坏软烂。晾干水分后，我们再把笋肉装入一个无油无水的大盆中，一包食盐正好500克，我这里是15斤笋肉，至少要放半包盐，盐的量只能多不能少，大家不用担心会太咸，吃的时候再用盐水浸泡，就可以很好的脱盐，一点也不会咸的，大胆放心去做就好了。再把它们充分的翻拌均匀，然后找一个无油无水的密封罐子，这一点也很重要。保存竹笋的整个过程中，大家不要碰到生水生油，不然就前功尽弃了。把笋肉全部装入罐中，尽量按压紧实，然后盖上盖子，放在阴凉干燥处密封保存就可以了。想吃的时候随吃随取，但是也要注意拿取的过程中不要碰到水和油，就这样保存1年都不会坏的，而且口感特别的脆嫩，就和新鲜的一样。喜欢吃笋的朋友赶紧用这个方法试试吧，真的比你放在冰箱冷冻好。学会了记得转发给你的朋友，让他们也知道。我是爱分享的米奇，关注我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